忙碌了一整天，终于下班了，赶快来做晚餐。今天想吃蒜味海鲜意大利面，先把需要的食材从冰箱拿出来。今天用轻松少油烟的水波炉备餐。水波炉可以烹调、蒸、烤、炒、炸不同口感，一台就可以取代不同电器的功能，可以省下不少空间。冷冻冷藏的食物还可以同时放入，自动模式可以侦测食物的状态进行料理。先把小番茄洗干净，接着来准备意大利面的配料。玉米笋切成小片，分量大约3到4根。今天准备大约10克的9层塔，先洗干净沥干，如果有新鲜的罗勒会更好。把叶片叠好卷起会比较好切，把9层塔切成细丝或是细末，最后再一起拌进去就可以了。我习惯意大利面里面放一些菇类，这样看起来会比较丰富。这种菇类不需要清洗，先去除根部，然后剥散备用。放一些小番茄会让料理颜色更丰富，切成小片备用。可以再依照自己的喜好调整分量。我觉得蒜味意大利面带一点辣度会比较好吃，大约切2/3根，这种辣椒不会太辣，那不吃辣的人就省略就可以了。蒜头可以准备多一点，可以切成薄片或是细末，这样会让味道比较好释出。取一个小碗，然后放入刚刚切好的蒜头和辣椒，加入2大匙的冷压初榨橄榄油，先把辛香料和油拌匀，然后再把辛香料压进油里面，盖上一层铝箔纸，然后盖上盖子备用。蛤蜊事先涂好沙，放在冷藏密封，可以保存3到4天。最后来处理其他海鲜，把内脏连同软骨一起抽出，然后再把里面洗干净。可以先把鳍切开来，身体的部分切成一圈一圈的，宽度呢差不多是1.5公分。太细的话，最后口感会不太好哦。然后把鳍稍微对切，触腕的部分就切成适当长度就可以了。接着把虾子开背，同时把肠泥去除。取一个有深度的烤盘，放入刚刚处理好的海鲜，可以稍微摊开一点，不要全部都叠在一起。煮好沙的蛤蜊也一起放入，接着铺上小番茄，红喜菇和玉米笋也一起放进来。食材放入之后，可以放入红椒粉、一点意式综合香料，还有黑胡椒。把所有的调味料和材料都搅拌均匀，然后稍微摊平，这样熟度会比较均匀。意大利面的部分准备一个有深度的碗，今天准备差不多180克的笔管面，这样差不多是2人份，另一份想隔天带便当。然后加入差不多1:1的水或是鸡高汤，加入大约1/2小匙的盐巴，1/2大匙的橄榄油，然后把所有的材料搅拌均匀，把意大利面都压进水里面，把准备好的食材都放上烤盘，然后就完成所有的前置备餐啦。先取出水箱加水，我今天使用的这台型号是 AS6T 红色款，容量是26公升，1到2人份的小套餐可以很轻松的完成。
经准备好的食材。水波加热模式全程使用零微波，可以脱油、减盐，并且保留健康的营养素。放入食材之后，设定行程模式，选择手动设定，然后转到蒸煮功能，之后设定27分钟，按下启动键就可以了。不用顾炉火，而且油烟又比开明火更少，最适合懒人我啦。等待的时间可以完成工作或是小补眠，还可以趁这个时候追剧或是打扫一下。开启的时候要小心高温的蒸汽哦。可以先检视一下食材的熟度，如果觉得不够的话，可以延长加热时间。1人份的意大利面差不多25分钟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趁热放入刚刚切好的9层塔，然后用热拌的方式让香气释出。9层塔不需要加热太久，所以热拌就可以了。放入大碗会比较好拌。一起蒸煮的海鲜也加下来，海鲜的汤汁也可以一起放入。最后可以再根据自己的口味调整一下咸度。这是刚刚一起低温加热的蒜油，用来拌蔬菜或是菇类也很好吃。把它一起加进大碗中，最后把所有的材料都搅拌均匀，然后就可以盛盘了。今天用下班后的料理神器水波炉，轻松完成丰盛又好吃的一餐。如果家里空间没有那么大的读者，还蛮推荐可以使用水波炉取代烤箱、电锅、微波炉等等的电器，可以节省不少空间，让备餐更轻松悠闲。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，那我们下次见。